点的时候，台风中心大概是距离鹅銮鼻东南方620公里的海面上。我们预计它未来会朝向西北转西北西的方向，接近吕宋岛的北方海面。因此呢，海上警戒区域的范围，首先要提醒的是巴士海峡跟东沙岛海面，在这些海面航行作业的船只要严加戒备。另外呢，台风也在逐渐的靠近，我们也提醒在周遭海域活动航行的船只，也要随时注意这个台风的最新动态。那另外呢，我们从云图上也可以看到杜苏芮台风的台风眼相当的清晰可见，它在今天清晨的时候强度又稍微的增强，目前已经来到了中度台风的上限。那它未来在接近吕宋岛北方海面的过程当中，海洋或大气的条件还是有利它稍稍的在增强，所以呢，预估呢也不排除有可能增强为强烈台风。那所以呢，整体来说，它可能会是以中台的上限到强烈台风接近吕宋岛北方的海面。那之后再逐渐通过巴士海峡之后，强度才有机会稍稍的减弱。那至于台风后续的路径的状况呢？我们从路径浅视图来看哦，好，预估今天呢，台风会朝吕宋岛的北方海面接近，明天会逐渐通过巴士海峡南方，那到了27号的时候，再往北北西的方向通过台湾海峡南部，28号进入中国大陆。那以这样的路径显示呢，26到27号这2天还是台风距离我们最近的时候，所以这2天台湾各地可能会受到不同程度的风雨的影响。不过以今天来说，我们主要还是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。那首先呢，我们要提醒的还是海面的状况哦。在今天清晨到现在呢，在我们的东半部海面，还有北部的沿海、恒春半岛，已经普遍的观测到长浪的现象，浪高也有2米以上。尤其在台东跟兰屿的浮标，浪高已经观测到接近4米的浪高了。那今天白天这个海面，尤其是东半部海面，浪的状况还会再进一步的提高。预估到了今天晚上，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到恒春半岛沿海，可能浪高就会增高到3米以上，甚至在兰屿绿岛东南部恒春半岛沿海，还可能会观测到6米以上的浪高。而在有一些沿海空旷地区，包含了新竹以北、东南部兰屿绿岛、恒春半岛，还有金门地区，可能也会观测到8到9级的强阵风。提醒大家，户外活动还是要多小心，而且呢，如果没有必要，还是尽量不要前往海边从事一些危险的活动。那至于今天白天的天气，刚才提到东半部可能开始会有一些间歇的阵雨，但是西半部来说，大致还是比较晴朗的天气。要注意的是，台风外围沉降带来的高温。今天预估西半部普遍的高温可能还是有35甚至局部36度的高温。金门地区也可能出现37度的高温，所以这些区域白天外出的时候，可能还是要注意防晒，多补充水分。至于今天降雨的趋势，刚才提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，首先影响的是东半部地区，在今天上午的时候，可能会有一些间歇局部性的阵雨。那到了今天下午的时候，东半部这种一阵一阵间歇的阵雨会略微增加，那西半部可能在山区也可能会有一些零星的降雨。那入夜之后，随着台风外围环流慢慢的在靠近东半部，甚至到明天清晨的时候，东半部这种一阵一阵的雨势会越来越明显，也可能有局部较大雨势出现。那至于台风后续所为台湾带来的降雨呢，星期三台风大概是逐渐接近台湾的巴士海峡南方这里，所以呢，台风的环流造成的偏东风到东北风，迎风面的东半部到恒春半岛降雨会特别的明显。那西半部大概是一些间歇性的短暂雨。到了27号，台风移动到台湾的西南部海面，这时候除了东半部的降雨持续之外，南部的风雨也会明显的增强，甚至到27号的下半天晚上之后，金门跟澎湖的风跟雨的状况也会慢慢的增加。到了28号清晨呢，各地降雨的情况还是比较明显。白天之后，随着台风远离，台湾本岛的雨势会趋缓。不过28号白天呢，澎湖跟金门还是受到台风的影响，风跟雨的状况都还是持续，可能要到28号的晚间之后才会慢慢的趋缓。因此呢，纵整这杜苏芮台风对台湾的影响的程度呢，在今天是属于台风外围环流逐渐靠近东半部，会有一些间歇的雨势，但是特别留意的是海面的风浪会增加，长浪的现象明显。26号到27号这2天，台风最为靠近。26号是东半部和恒春的风雨比较显著。那到了27号的时候，除了东半部以外，南部的降雨也会增加，还有
澎湖跟金门的风雨会转强，到了28号白天之后才会逐渐的趋缓。以上就是台风最新动态的说明。